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刀圈里的小学生郑远航。今天给大家展示的是日本松田居男的一款超重型斜拆飞鸟。先看一下参数啊，这只尺寸倒是不是特别大啊，但是它的厚度很大，看到没有，10毫米的厚度，无与伦比，真的是无与伦比。你拿到手里这种感觉欺骗不了你，太强壮了，真的是太强壮了。你说它这么强壮，你感觉它哎好笨呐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像美国刀一样不锋利呢？那你错了，松田居男独家的葛式打磨，这把刀的锋利度可以剃胡子，可以刮汗毛，就是这么大的反差啊！就这种强烈的反差，它能够刺激到你整个的神经，你的手，你的脑瓜子，真的特别特别特别的夸张。这款的话，它是一个计时的手柄，啊，它不是米卡塔的，所以它整个这个纹路相对比较粗，手感也比较硬。黑色的计时，非常干脆的一个日式的刀型，没有太多花里胡哨的东西。看一下居男的打磨。太漂亮了！它的上部的假刃没有开到刀尖儿，大家注意到没有？为什么它不开到刀尖儿呢？这是为了保证刀尖儿的更强的一个穿刺强度。如果把这个假刃开到前面的话，啊，这就跟刚才没有关系了，是结构的问题，它的刀尖的结构就会变弱，那样子我们在插木板、在掰的时候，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就会把刀尖折断，啊，所以大家在玩一些折刀的时候会出现折断刀尖的情况。其实那个并不能说那个折刀质量不好呀、钢材差呀，是你不会用，啊，你要拿这把飞鸟，你去把刀尖折断，你折断了，我赔你一把新的，你绝对不可能把它折断，因为它太强壮了。这就是一个金属结构的问题，有的时候它并不是钢材，你就拿一个很好的 M390 的钢材，如果特别薄的话，你把它插到木板里再一掰，它一样得断，啊，这是结构的问题。OK，我们来看一下居然的鞘，啊，这种刀的话，你就拿到手里的感觉就是爽，锁定清晰稳定，啊，不晃不摇，单手轻松推，不卡刀不伤刃。就是完美啊，整把刀它就是呈现出来一种完美，人刀合一。不管是刀还是手感，还是它的配置，就没有毛病。OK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松田居男的飞鸟，重型斜拆，10毫米的玩具。松田君男一共就三款啊，一个是这个飞鸟，还有一个是风神，再一个是雷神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。